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我们从成都出发，开了2个多小时，终于到临江了。我们来尝一下这边的临江鳝丝。哦，你看这里有幅画，看到没？手里那个小孩子手里拿的就是鳝鱼，这就是普通的乡镇嘛。欢迎品尝临江鳝丝。这里一条街，粉丝说有很多家，反正推荐我们的是那家在后街，导航上面说前面一点左拐进去。这是第1家、第2家、第3家、第5家。这是我们那一家啊。粉丝推荐的是这家临江后街鳝丝，第11家。好，到了，整整开车开了2个小时40分钟。它这个就是普通的乡镇嘛，唯一有点不一样就是这个马路还宽很多。这边的农村我感觉跟我老家相比要好很多，房子要新很多，路要宽很多。好，到了，就是这一家临江后街鳝丝。有人吃了吗？哦，估计是游客。我们3个点好多了。看你们嘛，好多钱一斤嘛？100。活鳝鱼称重，是现刮的是不？这是我们中午刮好了的。哦。除了鳝丝没得其他材料？有鳝丝有鳝段。鳝段咋子做呢？鳝段是红烧的。2斤鳝丝1斤鳝段。可以啊。辣度可不可以选？正常口味吗？还是？正常嘛，正常嘛辣。好，征得老板的同意了，服务员带我们参观厨房。哦，这是我们的是不？对，这就是你们的。哦，好的。哦，哇，厨房还是挺大的嘛。这么大桶野山椒，这是姜是不？生姜。这一盆就是我们的，这一盆，看来就是放在锅里煮了一下，我感觉勾了个芡。这大叔撒的是花椒面，辣椒面，哇，葱、芝麻、蒜蓉，我怎么感觉像水煮呢？油渣。好，这个是啥子啊？哦，纯阳。哦，好，应该是下一道菜做我们的鳝段。鳝段，八角、花椒、姜、酸菜、蒜蓉、葱。野山椒、大蒜，这是，放了点干辣椒。哦，直接爆炒。这么快？在锅里面操作。好。最后这一条是鳝鱼，好，帮我端上来嘛。这个是鳝段，这个是鳝丝，都是3斤。今天有点奢华呀。没有，总共3斤。我3斤是奢华。没有，这个是2斤，这个是1斤。先吃一下鳝段啊，你看这里1斤，这里2斤，明显不一样。先尝一下鳝段。我吃了一块这个原味的，感觉跟我们的水煮鳝片没有什么区别。好，再来一块，这个是春芽，香椿，这是第1次这么干啊。再来一个试一下，没吃出来呢，第1次这么吃啊。这上面香椿、香菜、葱花。这个是春芽，这个是春芽。哦，春芽。是。就是啊，香椿不就是春芽吗？春芽就是香椿啊。你可以把它搅拌一下，因为调料全在上面，搅拌了过后它比较吃起来味道比较。好了，我先直接这么蘸着吃一下。没有吃出什么不一样的感觉。
就是有香椿的味道。再拌一下试一下，刚才服务员讲了，拌一下。再吃一个试一下。鳝鱼是吃得出来的新鲜，而且还有点脆口感。从口感上，以我个人的感觉来讲，是土鳝鱼。土鳝鱼谈半个月80，现在便宜的话也要65一斤。那这样子的话确实不贵，但是我真的吃不出来这个跟水煮的有什么区别，没有什么区别。不过它这个成本应该不低。你看这个油，这个是菜籽油哈，服务员都知道这个是菜籽油。来下一盆，来尝一尝今天的主角啊。这个不是主角，这个它就是把鳝鱼片花出来，直接下了锅的，它根本就不是那种在锅里面煮熟了来花，这个是生的鳝鱼。搅一搅这个，信服务员的要尝一下这个鳝鱼丝，当面条吃的鳝鱼丝啊。先搞一条试一下，这个鳝鱼明显看到要小好多啊，它那个鳝鱼起码都是7、8钱到1两之间。这个煮出来都是脆的。我刚才问了一下他说鳝丝放多久它不会软，然后3段会。因为生爆的放了一会儿肯定会软，刚出锅了一下，要多脆有多脆，然后得油温高，起火炝烧出来。它这个已经熟了，提前煮熟了呢。这个背部你看，黑色的地方是它背上的肉，那个黄色的是它肚子上的肉。背上的肉是软的，肚子上的肉很有嚼劲。这两个的鳝鱼的品质不一样。如果说这个是土鳝鱼的话，那这个土上加土，这个比面条好吃一点，我觉得。那肯定嘛。但这个味道跟这个完全不一样，这个很明显吃到的是水煮鳝鱼的味道，但是这个呢，不是，这个味道更像是什么？更像是溜炒或者滑炒出来的，不像是这个很明显的水煮的感觉。这个的辣度是这个的1/3，但是说实话，加了春芽跟没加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。再搞一个，这一看就是大鳝鱼的。这是鳝鱼，你们哪收的？本地买的，就是本地土鳝鱼嘛。好，就放这里吧，我们自己加吧。拌一下。我看觉得已经很饿了。是不是搞点面条，搞点鳝丝啊？对。那它这个完全可以当早饭吃啊。尝一下。除了稍微有点油之外，其他都还好。像节假日的时候备多少嘞？100、200斤。对。就是花出来的鳝丝100、200斤。那鳝鱼就得300、400斤了。那这里这么多家，那不是一天这里卖鳝丝都要卖个几千斤啊？怎么说呢？也不一定嘛。不一定。有的起码上千斤嘛。有的可能要到别家去吃了。要尝一下别家的味道。你们这家开了多久啊？10几年了。10几年了。我刚刚过来一数了，有12家。那是前年新开的，18家。开了18家。他们是不是因为这个鳝丝火了之后才开的？现学的呀？自己学的吧，应该是。他们自己现学的。你们没有教徒弟吧？这个我就不清楚了。这个价格你们都一样吗？都是100块钱一斤？有的不一样，我们是今年过年的时候才涨的价。以前是多少？95。以前95。成都那边，这个直接都是卖168。成都我们也有分店。成都也有分店。温江。那你早说我就不跑那么远了。没事，这是总店嘛。我们这个开了差不多3个小时过来。对。还是不远。还不远。一路看风景旅游嘛。好，总的这个还没吃，来你吃个，你尝一下。它这个相当于什么都没有浪费啊，这个鳝鱼在其他地方鱼骨头就丢了的。我觉得冷了有点腥。脆是很脆，
但是吃得到正常的鳝鱼的腥味。反正这个是送的，无所谓了。然后这个吃完了啊，这个我感觉就是调了个底味，勾了个芡，上面泼了一些油，有辣椒面，有花椒，有芝麻，然后有葱，然后唯一的一个创新就是放了点春芽进去。其实它这个还是清淡版的水煮，只不过这个是口味更重一些的水煮。但是这两个有一个区别，就是这个鳝丝啊，明显的口感要好于这个。你看，这不典型的大单品吗？啊，除了鳝鱼没有别的。对，看到没？有几个小炒菜。这几个嘛，1、2、3，总共几个菜？你这里还有一圈没有啊？主要就是卖鳝鱼。嗯，主要就是吃鳝鱼。坐下来吃，我们3个人吃300，人均100块，也不便宜。你说这个菜别的馆子里面，它要是150、6一斤，它只卖100。对。那看它这个面是不是管够？面是随便加是不是？面条吃的不够还可以再加。就是无限续嘛。对。那你点1斤黄鳝，吃2斤面， 2斤面够了。那你也吃不回本啊！面多少钱1斤啊？你知不知道2斤干面煮出来有多少啊？我说那样我们人均就低了吗？人均低，你要靠吃面条把人均拉下来，你要多厉害呀你这个想法不可取啊！现在2个都吃过了，就是这个呢就正常口味重的水煮，这个呢就是轻口味的水煮，少麻少辣，看起来红红的，其实不辣。主要吃的一个就是鳝鱼的品质，还有这个面条免费续。再一个的话，油的品质也不错，端出来是挺香的。这种大单品店呢，你来了不用担心品质不够好，因为人家就主要是卖这个的。不多说，吃鳝鱼。好，现在我们吃完了，去买单。好多钱303。303。哦，有3块钱是餐位费吗？对。现在我们上次已经吃完了，我们3个人消费303，人均101块钱。总的来说，鳝鱼肯定是很新鲜的，品质比较不错，口感很脆。然后味道的话就中规中矩，就是很普通的水煮，一个温和版，一个口味重的一个版本。总的来说，如果你是重度爱好者，鳝鱼的重度爱好者，那你可以过来尝一下它的品质啊，鳝鱼的品质确实不错。如果你只是想吃一下临江鳝丝，那在市区你一搜有很多家店都可以吃得到。这一顿吃下来呢，感觉不贵，但是一买单人均也100多块钱，也不便宜啊，也不便宜。对于爱好者来说是不贵，但是对于吃个饭来讲的话，感觉还是不便宜，因为毕竟已经过了100了嘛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，拜拜。